他睡了我疯了。为什么打呼噜的人不会吵醒自己？原来都和他们有关。他睡了我疯了。为什么打呼噜的人不会吵醒自己？原来都和他们有关。这个场景恐怕是很多家庭的真实写照了吧？更让人崩溃的是，这一下不打了，下一秒又开始了呼呼呼。那为什么震天响的呼噜声不会把自己吵醒呢？今天跟随一组漫画，我们就一起来聊聊打呼噜。其实我们能够听到声音，全靠这么两个工作组的互相帮助才行，缺一不可。第一组员工耳道、鼓膜、听小骨、内耳、耳蜗等经过将外界的声波转化成神经冲动信号，通过听觉神经传递给第二组员工大脑中枢神经，再进行解读。可是，当然，如果你的呼噜声足够大，大到能够刺激唤醒大脑中枢神经的时候，也会被惊醒。